由 KTSF 26台及东华医院联合制作的聚焦东华，由东华医院特约赞助播出。欢迎大家收看《聚焦东华》。今日的节目里面，我哋会继续同大家介绍东华医院为大家提供的服务，睇下佢哋嘅新医院、新诊所，仲会同佢哋嘅员工深情对话。节目内容丰富，即刻开始我哋今日嘅节目。子宫肌瘤是发生在子宫的平滑肌的肿瘤，而子宫肌瘤亦都是生育年龄妇女最常见的生殖器官良性肿瘤，高达 75% 的妇女到50岁时会被确诊患有子宫肌瘤。大部分子宫肌瘤患者没有任何的症状，但如果你出现以下症状：生理期出血严重并且出现疼痛，两个生理期之间出现出血症状，贫血，下腹部胀痛，腰背疼痛，尿频，性爱时出现疼痛，或者其他的生殖类问题，如不孕不育、流产或早产等，就必须留意并尽早去看医生。子宫肌瘤并不是什么不治之症，早期发现及早治疗，避免影响你的生活质量。今天的聚焦东华这个时间，为什么我在篮球场那里呢？亦都有工作人员问我，就说你今天穿得这么轻便做什么呢？其实我今天过来就真的想着耍太极的。为什么会耍太极呢？我们先讲一讲，就为什么我会来到这个华埠青年会这里。就是说如果你是参加了这个叫做华人保健计划的会员的话，你是有一个免费的机会就参加这个太极班和气功班的。而在我身边的就是他们的导师周老师。你好。你好。你好。我想问问你，就是这个太极班和气功班就在这里教授，对老人家的那个身体练了有什么好处呢？我们这个气功班和太极班呢，就在 CCTP 这个program 里面已经教了6-7年了。他们那些会员呢，你不用问他们怎么样，就是看他们练完之后那个面色是红润的，手又红润的，这个已经证明了一切，他们的气血流通畅顺，还有呢，所有因为那个关节啊，随着年龄的增长呢，他都会是有一个生锈，所谓生锈，系啦系啦。咁我哋当我哋用我哋嘅呼吸吐纳，用一个缓慢嘅动作去锻炼佢哋咧，佢哋系会得到即系好好嘅康复。OK， 咁啊，或者睇睇呢个时候咧，睇下你啲学员啦，对学完之后呢个气功同太极拳之后咧，佢哋有啲乜嘢感想噶啦？以前我身体成日啲肌肉痛啊，同埋咧。手震幫埋啲隻手啊，伸唔直噶。但係我參加咗之後啊，各樣都幾好啊，有進步啊。對我嚟講，我覺得好好轉喎。我以前係腰骨痛嘅，但係我參加咗之後咧，我腰骨逐漸就唔痛啦。咁我就好開心，老師教得又幾好啊！咁我啊好勤力噶，唔係一朝一晚嘅，我啊風雨不懼噶，啊就算遲到我都嚟，我唔理咁多，係啊，我就好中意呢個補救，啊好中意啊！老師教得又好啦，你哋啲人個個好友善，都我啊好開心。由於節目時間關係，今日同阿周師傅傾到呢一度先。喺下次節目時間，我哋再繼續詳細同佢傾下佢所教授嘅太極班同埋氣功班。